王力宏和李静蕾的这个事情呢，本来我也不太想再去讲了，但是很多李静蕾的支持者在我的评论下面留言以后，我看到了，我这真的是一声哀叹呐。很多评论者的他的这个底线思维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变性孩子。很多人没有把自己和孩子的关系能够正确的看待，总觉得我进入你家生育了3个孩子，那么应该给我奖励，或者离婚以后应该给我赔偿。其实王力宏和李静蕾离婚的时候，对于孩子的抚养费是已经约定的清清楚楚。那么为什么李静蕾还要不断的用小作文去碾压或敲打王力宏？因为他要变现王力宏的价值，变现孩子的价值，变现他作为3个母亲站在所谓道德制高点，应该获得法律以外的这个赔偿的价值。其实一看就知道，那么支持这种观点的人，其实大多数，即便她是女性，她都把自己当做一个生育工具，那么用生育来交换价值，来交换获得物质方面的满足，其实就是这样的。没有正确的去看待自己和孩子的关系，没有认为孩子给他带来幸福，甚至这类人觉得孩子给他带来的仅仅是灾难。抖音、